5招口咽运动，帮助改善打鼾。将舌头向上往上，舌尖朝前，然后尽量让整个舌头往上顶上颚，保持这个姿势10秒钟。这个动作请重复5次。大家都学会了吗？虽然口咽运动有一定的帮助，但并不是所有打呼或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都能靠口咽运动改善哦。建议有打呼还是去找睡眠医生，或是先到科林睡得美网站确认看看自己是不是阻塞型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高风险哟。